我家宝宝夜里咳嗽已经有好长时间了，因为白天不咳嗽，所以我们就忽略了。最近宝宝的咳嗽加重了，宝爸宝妈带他到大医院去看病以后，发现原来宝宝是过敏引起的。宝宝对面粉还有鸡蛋过敏，这段时间面粉和鸡蛋不能吃了，可是早餐吃什么呢？通常我们的早餐都是面粉和鸡蛋组成，现在面粉和鸡蛋不能吃，真的不知道吃什么了。奶奶绞尽脑汁，最后想出了汤泡饭。宝宝还小，吃剩饭营养不行，奶奶起个大早给宝宝煮了新鲜的饭。昨天晚上又从冰箱拿了河虾，今天早晨起床给宝宝做了虾汤泡饭。这次的虾子买得很小，又经过冰箱的冷冻，虾仁特别难剥。早晨起床洗虾子的时候，手冻裂开了。虾子和鱼它不能用热水洗，洗过了就不新鲜不好吃了。这是新鲜煮的饭。我家宝宝特别喜欢吃虾仁，虾汤泡饭他吃得可开心了。我放了很多青菜，因为宝宝有点便秘，有蔬菜，有蛋白质，有碳水化合物，营养全面。不能吃鸡蛋和面粉，早餐怎么做？请大家到我评论区来说一说。